烟火消息，那个白色过火，是历史的时间，古迹的无人驾驶仪器，安全过道，也是电视无人驾驶的都，车上无人大数加真的是这个科技先进。 所以这些啊，都是特别要求的，就是我生活里面的家庭来参观这个无人驾驶的汽车，关于13款啊，让新疆支持这边我们这个四岁它是关于那个是南京，我们要在来观看精彩活动。 包括这半天烟火秀，全世界都可以看得到。谢谢，感谢各位，感谢各位，大家辛苦啊，大家辛苦，谢谢各位老师，辛苦了，谢谢，谢谢。 谢谢，谢谢，祝大家平安、平安，谢谢。